Hello，各位同学，大家午安。那么今天的课程呢，就是要接着上一集哈，我们上一集教的是这个双轴向应力哦，在任意截面的这个正交应力和减应力的这个公式的这个推导啊。那么我们这一节呢，我们要来教哦各位就是上一节呢那个两个公式呢。它其实呢就是一个圆的图形的参数式，哦，所以说呢，那个图形啊，就是一个叫莫尔圆法，也就是说，我们碰到双轴向应力的题目呢，我们可以透过作图画圆的方式，然后呢算坐标的方式来求得任意截面上的正交应力跟减应力的这个数值。哦，那我们接下来呢，我们就来透过讲义来帮各位做解说。好，那么麻烦同学呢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讲义的部分。那么老师呢，这个地方啊，双轴向应力作用在任意截面的正交应力跟减应力的这个莫尔圆的图解法。好，那老师呢把它拆成几个步骤。好，第一个步骤呢叫应力化，叫应力化。第二个步骤叫坐标化。那第三个步骤呢，就是要画出直角坐标系统。那么第四个动作呢，就是要定直径的两个端点坐标值。那么第五个呢，就是利用两个直径的两端点，然后画出圆形啊。那么第六个部分呢，就是确定你要找寻的斜面的角度值啊。那最后一个动作呢，就是要求出箭头指的位置的坐标值哦。坐标值就是我们的截面上面的正交应力和减应力的数值。好，那我们首先来看这里。来，第一步应力化。那一般而言，大多数呢双轴向的题目呢，会给我们两个轴向的应力值。那如果呢是双轴向的呢，它直接就是给应力值啊。我们早上有画过哈。那但是呢就不需要应力化哦，就不需要应力化。但是呢，我们之前所教的单轴向应力的题型当中，那么题目呢通常都是给我们霹雳跟横截面面积 A， 所以呢，我们就要得自行怎么样算出那个截面的正交应力，也就是说，来，请看这个图哦，你看这个图左下角这个图啊，题目呢是怎么样给一个霹雳，然后给面积，那你要怎么样把它平均涂抹在面积上，得到的是一个西格玛哦，得到的是一个应力哦，得到的一个应力。那么这是单轴向的题目，我把它放大一点。好，你看哦，这个是单轴向，你看 x 方向、y 方向、z 方向只有一个方向受到外力作用，那我们把这个外力呢平均涂抹在这个面积上，那就会变成这个应力的形式哦，这叫单轴向的题型。那么双轴向的题型呢，大概会有这三种情况，那绝大部分99%呢都是左边第一个这个情况，也就是题目会给我们 x 方向的应力跟 y 方向的应力。这就是双轴向的题型，而且它是直接给应力的，它不会给你 P 的，也不会给你面积，也就是说它直接给你应力，所以说呢你就不需要应力化。好，接下来我们来继续看，那么什么叫坐标化呢？好，我们来看一下，每一个轴向的截面上都有可能有正交应力的西格玛跟减应力 τ。那我们呢？好，我们先将此轴向的正交应力跟减应力画成坐标的形式。这是括号哈，括号。那括号的里面有一个逗点。那左边呢，如果在数学上面是 x， 那逗点的右边呢是 y。那我们的左边这个 x 部分呢，在图形上呢就是我们的正交应力西格玛。那逗点的右边呢，这个呢就是我们的 y 坐标，也就是我们的减应力 τ， 也就是左边这个是垂直，右边这个是平行。那特别注意一下，为了计算方便，我们通常以拉正、压负作为正交应力西格玛的区别。那么那个减应力呢，就以顺时针以物体的会让物体造成顺时针旋转的为正，那造成逆时针旋转的为负这是减应力的正负号的区别。那么下面这里啊，如遇单轴向题目呢，将无轴向应力的方向就是说。如果单轴向的题目呢，它只有一个方向有应力，
另外一个方向是没有的。那所以说另外一个方向什么都没有，你看我们就把怎么样，就用0逗点0，就是0就是没有的意思。哦，正交应力没有，减应力也没有。哦，以高值阶段，一般轴向应力皆为主应力。哦，这个我们在上一集有提过。所谓的主应力呢，就是没有那个截面上没有减应力的那个正交应力，我们就称为主应力。哦，那么呢，因此呢，我们都假设为什么西格玛逗点0哦，西格玛逗点0。那老师呢，这里来做一个这个黑板上面的说明哈，我们来做一个说明。好，把画面切过来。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哈，来各位同学请看一下。如果呢，我先画立体图哈，这里有一个物体，好，这里有一个物体。好，那么如果在这个方向上，西格玛 x 如果等于500，好，单位如果是 MPa。好，那这个方向呢也一样，哈，这个是西格玛 x。那么在 y 方向呢，在红色这个 y 方向，如果我写西格玛 y 呢，如果等于比如说200啊 MPa， 哦，单位假设都是 MPa。好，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来看一下，各位请看这个面，请看这个截面，就是 x 这个截面上，请问你在这个截面上，请问你有没有平行的应力？没有，所以说呢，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就写它怎么样？我们把它怎么样？把它给坐标化，好，把它坐标化来 x 怎样？这是拉力500，拉应力500，所以写什么500？那逗点呢？因为这个面上，这个黄色这个面上没有减应力，没有就是0，所以说它写成500逗点0。哦，那么在 y 方向呢这个截面上，在 y 方向这个截面上，各位请看，在 y 方向这个截面上，它是怎样？有拉应力，哦，拉的垂直的正交应力是200，哦，200。那它的减应力呢，在这个面上一样，在这个面上也没有产生平行的减应力，所以说是多少？哦，所以说这个地方也是0。那我们高值阶段呢？我们高值阶段基本上题目给的基本上这个地方都是0，也就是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就是我们之前讲的叫什么？主应力的形式哦，这两个都是主应力，哦，这两个都是主应力。好，哦，那么老师再画另外一种情况哈，老师再画另外一种情况啊，比如说这个题目是这样。啊，一样哦，这个题目是这样。哎，如果呢，假设呢，这个地方哦，这个地方一样是西格玛 x， 一样是500，啊，拉力500，哦 ，MPa， 啊，拉力500 MPa， 哦，西格玛 x。那这个地方呢，哎，我箭头往物体之内指向物体，啊，指向物体。那这个时候呢，西格玛 y 呢，我就写负的200，哦，负的200 MPa。各位，负代表是压的意思，哦，这个时候呢。来，我们来把它先坐标化。来，我们来看这个地方。来，在这个截面上，来，请问你没有减应力，所以说是500哦，逗点0，好，500逗点0。垂直的部分是500，平行的没有，哦，平行的是没有。好，一样的，那 y 方向这个面积上呢，一样。我们看一下，来，它的垂直的正交应力是200，而且它是负的，所以要写负200。那它的减应力呢没有，所以说是0。哦，所以说呢这两个怎么样？减力为0哦，减力为0的这个值，它呢所在的这个平面呢就是主平面。那主平面上面的应力呢就叫做主应力。哦，我想这个是上一次已经有说过了哈。那老师呢再来稍微讲一下这个大学以后可能各位会碰到的哈，但是在高职的题目应该是不会碰到。那我们来看一下哦，比如说来各位请看这个哦，好。请看这个图，好，一样。我们在这个方向上呢，好，我们来看一下，在 x 这个地方呢，西格玛 x 呢，老师一样设定是500，好，单位就是 MPa 了，我就不想多写了哈。那这个地方呢，我们在这个地方呢出现了一个减应力，来掏，这个掏多少？这个掏，比如说是50，啊，50 MPa。那在这个方向上呢，在这个方向上，那一样。在这个方向上有一个西格玛 y， 是拉力，我们这次呢给它200好了啊，200 MPa。好，那但是呢，在这个面上，在这个面上会产生一个什么减应力？在这个面上会产生一个平行的减应力，这个减应力是多少？是500，好，500这个 MPa， 单位都是 MPa， 我就不再多写了哈。好，那这个时候呢，来各位我们请看一下。哦，那这个一定是对称的哦，上面有，下面也要有哈。好，这个时候呢，如果各位同学这个图看不太清楚的话呢，我把它转成这个什么平面图，我们把它转成平面图就会变成这样咯。
好，把它转成平面图是这样。这个是500，这个是200，西格玛 y 是200。好，那么这个呢，这个地方呢，西格玛 x 呢是500。啊，这个地方是500。好 ，OK。那么这个地方，来，请看这里，这个地方呢会有一个简历是50，那这个地方呢也会有一个简历，这个简历也是50。哦，那这个地方也会有一个简历，那这个地方也会有一个简历。哦，各位注意看哦哈，来，这两个呢会形成一个力由，顺时针的力由，那这两个呢会产生一个逆时针的力由。那这个时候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看立体图，来，请看，在这个黄色的这个面上。在这个黄色的面上，我们来看一下，把它坐标化，把它坐标化。请问你这里要不要是多少？来，拉力500，哦，拉力500逗点，剪力呢会造成这个物体，这个是物体啊哈，这个物体这个力量会造成这个物体顺时钟旋转，顺时钟是正，所以说是多少？正的50，哦，正的50，哦，这个是这个地方哦。好，那这个地方呢，我们来看红色这个地方，红色这个地方，我们把它给坐标化一下，来，一样。这里是怎么样？拉力200，拉力200是正的200，哈，正的200逗点。那这里怎么样？来，各位，这里就是在这里，好，这里就是这里。来，请看，它会造成这个物体，这个剪力呢，会造成这个物体呢，会往这个方向旋转，是逆时针旋转，所以说是负的，好50，是负的50，好，是负的50，好，各位，哦，我想啊，这个部分呢，可能要等到各位啊。大学的时候呢，才会有碰到这样子的题目啊，会有碰到这样的题目。好，那么稍微简单的来举几个例子呢，来让各位介绍一下这个如何把原来的题目呢把它给坐标化。好，这个是一个很基本的动作。来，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课本讲义。好，讲义。好，那么这里呢有几个哈，来各位请看啊，那这里有2个图形，来左边这个图形呢。左边这个图形是告诉我们如何判断正负号。好，箭头往外的叫拉为正。那这个老师的讲义呢，这个图形可能太小了这个里面有一个箭头哈。好，箭头往物体之内指的那就是负的哈。好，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也是一样不好意思，这个图形呢有一点不太清楚哈。来，会造成物体顺时针的，会造成物体顺时针旋转的，我们就是剪力为正。那如果会造成物体逆时针的呢，会剪力为负，剪力为负。好，这个题目呢，这个正负号的假设呢，请各位要依循依循。好，那我们继续。那么综合练习呢，这里有一堆的这个练习各位同学呢可以借机会各位请看到上面这一排的全部都是主应力，也就是呢这个面上呢都没有剪应力。都没有剪应力，所以说这里你看到的任何上面这一排的都是主应力，主应力上面的剪力一定是0，那下面这一排的呢，就是老师呢有附上去，在这个面上呢有剪应力的部分，有剪应力的部分，我把它放大来看。好，来各位这里来看看这个地方，在这个面上，你看这个 Y 方向这个面上，这里是不是有贴着跟面平行会有一个剪力，掏50 MPa，这个地方呢。在 x 方向上呢，这里有一个截面，在这个截面上呢，也有一个剪力也有一个剪力所以说呢，这个呢是比较属于在大学的时候各位才会碰到的问题。好，接下来我们要来看第4个步骤，叫做确认角度。确认角度，也就是说，我们知道我们这个单元叫做什么？轴向应力在任意截面，在任意截面里面的什么正交应力跟减应力的情况。那这个任意截面呢，就是指角度，用角度来定义所以说你要几度，我们就要带几度公式里面就要带几度。所以说呢，这里的角度的定义很重要我之前已经有讲过了好，这里的角度呢很重要，定义是指最小应力的这个轴向往指定的截面所形成的正向夹角。我刚刚早上的时候呢，已经有讲过这个西塔的定义。那这里的正交应力的大小呢，必须连同正负号一并的考量，也就是呢，拉正永远是最大的，0是其次，然后压呢是最小的所以说正大于0大于负，也就是拉力大于没有应力，然后呢大于压应力压应力。好，所以说换言之呢，压应力小于无应力，无就是没有了那么小于拉应力，也就是拉应力是最大的。如果同为拉应力，那就数字越大的就大
哦，如果同为压应力，数值越大的就会越小，也就是负值越大的就会越小哈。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图。好，各位请看这个图。那这个图呢 ，x 轴向呢，这里是拉力，好，这里是拉力。那 y 方向呢，这里是没有，没有就是零，好啊，这里是拉力 ，x 方向是拉，所以说是正的。那 y 方向是零，哦，是没有，所以说它的这个基准轴向呢，就是以 y 方向，最小应力的轴向就是 y 方向。好，那逆时针的转过来，哈，逆时针的转过来，哈，就是这个是西塔，哦，这个西塔，各位看平面图跟立体图都可以看得出来。好，再来看这个图，好，再来看这个图，哦，这个是应力西格玛。哦，各位请看这里哦，那这个是压力，有没有看到这个箭头在这里？哈、哦，这是一个压力，这个图不好意思哦，可能各位没有看得很清楚，来再说一次，各位请看这个图呢，这里有写一个 V 单轴向应力为压应力时，所以这个值是负的。那这个地方呢是没有，没有就是零，所以说最小应力的轴向呢是负的这个轴向，就是水平的这个轴向。哦，所以说呢，它逆时针的转到这个轴呢，就是这个才是夹角，哈、哦，这个才是夹角。老师在黑板上面稍微做一下说明。好，我们来看一下。好，我们来说明一下。好，转过来。好，老师来做一下说明。好，那第一个呢，它的 A 的部分呢，它是指这样。好、哦，这是一个物体。那这里受到的是拉力，西格玛 x 方向是拉力。好、哦，这个方向是拉力，我就画平面图了哈、哦。那 y 方向是没有，是没有。好、哦，所以说呢，各位同学请看，如果假设这个是 x 轴向。那这个是 y 轴向，这个是 y 轴向，好，这是 y 轴向。那假设呢，这个地方是你要的截面，这个地方是你要的截面，好，这个地方是你要的截面，这个是 截面，哦，这个是截面。那请问你角度要怎么算？来，各位同学，这个是拉的，这个是拉的，哦，拉的呢是正，哦，这个是正。啊 y 方向呢，这个地方是没有，哦，没有应力，好，没有应力，所以 y 方向是没有，没有是零，所以说呢。这个轴向是比较小的，所以说就是以它为基准，哈，就是以它为基准。好，各位，所以说你看哦，这个轴向是这样，哦，从这个基准就是这条线，然后逆时针的呢转过来跟它重叠，哦，你转了多少？你转的就是这个角度，哦，你转的就是你从这个角度呢转到这个里来，哦，这个角度就叫西塔，哦，这就叫西塔。好，这是 A 的情况。那我们来看 B 的情况是这样 ，B 的情况是这样，哦，图形中 B 的情况是这样，这个是压力。好 ，x 轴向是压应力，好 ，x 轴向是压应力。好，各位啊 ，y 轴向的也是没有，所以你注意看，我们把 x 轴向这里呢，这个 x 轴向呢，它是负的，它是压，好，它是压，它是负的哦。哦，那 y 轴向呢，在 y 方向呢这个地方呢，它是没有东西，没有应力，好，没有应力，好，没有应力呢就是多少？没有应力就是零，好，是零。那么呢，我们要的截面呢，就是这个截面，这是我们要的截面，然后这个是我们要的截面，叫 截面。我们想知道这个截面，所以说呢，各位同学，你看，这个是负的，这个是零 ，x 轴向是负的 ，y 的轴向是零，请问你 x 是不是比较小？所以说呢，它的基准轴就在这里，啊，基准轴在这里。好，那我们就开始旋转，逆时针的旋转，开始1、2、3这样子，慢慢的逆时针的旋转，所以说我转到跟它重叠。所以说呢，我转了多少？我从这里转到这里来，我从这里转到这里来，这个就是我们要的西塔。哦，从这里直接转到这里来，再看一次，这个是最小应力的轴向，目前是 x 轴，它转过来呢，它转了西塔。哦，这个就是西塔的定义。哦，这就是西塔的定义。哦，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讲义。好，看一下讲义。好，我们继续来看哦。那这个是一个什么双轴向的？哈、双轴向的。好，如果说这个是拉，这个是压，哈、那如果呢这个是比较小，哈、这个 y 方向的比较小，那就从这里 y 方向这边呢开始逆时针的旋转，哦，逆时针的旋转，所以说它转的西塔是这样。那如果这个题目呢一样，如果这个是 x 比较小，好 ，y 比较大。好，那我们就是以 x 这个方向呢为基准，好，为基准，好，我想这个其实就是一样，哈，一样，这个图形是这样。好，那我在黑板上再举例好了，哈，我们再把它切过来，我们再把它切过来，好 ，OK。好，我们来看一下，来
这个是双轴向的题目，好，这是双轴向的题目。来，这边是拉，我老师画的比较长一点，这是西格玛 x， 哦，你注意看哦，老师把它画的比较长，西格玛 x。那这里呢，我把它画短一点，哦，拉的短一点，西格玛 y， 好，这个是西格玛 y。各位有没有很显然？有没有很显然？哦，这是我们要的截面，这是我们要的截面，我们要的是这个切面。各位很显然的，我们的基准轴在哪里？这个很明显的是怎么样？西格玛 x 大于西格玛 y， 哈，西格玛 x 大于西格玛 y， 所以说呢，最小的应力的轴向是 y， 所以是这一条线，哦，这一条线就是我们的基准线，哦，我把它用磁铁来，你看了，来基准线在这里，来逆时针的旋转到绿色重叠的那个你要的那个截面上来，这样子逆时针旋转，是不是这样？从这里转到这里来，所以它转了多少？它转的是这个截面。对不起，它转的是这个角度，它转的是这个角度，这个角度叫西塔，哦，这是我们的讲义上面的 A 的情况。那我们再看 B 的情况是这样，好 ，B 的情况是这样，好 ，B 的情况是这样哦，好，它可能是这样，它可能怎么样？可能这个是压的，好，这个是压力，好，这个是压的，啊，西格玛 x， 那这个呢可能是拉，好，可能是拉西格玛 y， 好，西格玛 y， 好，各位，这是西格玛 y 哦，哈。那一样呢，这是我们要的截面，这是我们要的截面叫 MN， 好 MN。那请问一下，这里是什么？这个地方是负的，这个地方是负的，那这个地方是拉的，是正的，哦，这个是正的，哦，这个地方是正的。所以说呢，最小应力的轴向呢，应该是指哪里？应该是指 x 轴，是这条线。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的基准轴在这里。来开始逆时针的旋转到你要的那个截面上，所以它总共呢从这里呢转到这里来，转了多少？转了从这里转到这里来，转了这么多，哈，转了这个多，这个西塔是在这里，哦，所以说呢，各位你一定要这个动作非常的重要哦，确认西塔以后呢，你在带公式的时候呢，才不会去算错你要的位置，好，你要的位置。好，那么这个部分已经没有问题的话呢，那我们继续来看讲义的内容。好，那么接下来呢，第5个步骤呢，我们就是要画出直角坐标系统，哦，画出直角坐标系统，然后怎么样？哦，然后呢，水平方向呢，它代表的是垂直的正交，那么 y 方向呢，代表的是剪应力平行的剪应力。老师把这个图再放大一点点，好，各位请看一下，哦，先把直角坐标系统画出来。那刚刚呢，我们有把它应力化的地方，我们有把刚刚有2个轴向，我们分别把它做了应力化，好，应力化的地方呢。我们把它点在这个图形上，哦，按照比例把它点两点。那这2个点呢，就是这个莫尔圆直径的两端。那直径的两端呢，你有这个点跟这个点，你就可以找到中间点的圆心。只要有圆心有半径，你就可以画出一个圆，哦，你就可以画出一个圆。所以说这个圆在这里，哈。然后我们再继续。那画出圆了以后呢，你就可以基本有几个东西就可以找出来。第一个是圆心，那圆心怎么算？就是最右边这个 x 值跟最左边的这个 x 值，2个把它加起来除以2，哦，最右边跟最左边这个加起来除以2就是中间值，哦，那中间值的坐标你看这里有写西格玛 x 加西格玛 y 除以2，哦，那因为它的 y 坐标值呢，因为都贴在 x 轴上，所以说 y 坐标的值永远都是0。好，那有了这个值以后呢，或者是怎样？有了右边这个点跟左边这个点，你一样可以算出什么？它的半径。好，半径的长度就是最右边这个点减掉最左边这个点，那在减完之后呢，它就是得到那个什么距离啊，把距离除以2呢，就是半径。好，所以说这个时候呢，你半径也找到了。好，这个时候呢，麻烦同学想象一下，这里有一个箭头啊，有一个箭头指在3点钟方向，这个地方是12点，这里地方是3点，这里是6点，这里是9点。你想象一下，在还没有启动之前呢，箭头是指在这个3点钟方向，也就是西格玛 x 的这个方向，就是比较大的这个轴向，哦，比较大的这个轴向，主应力的地方。哦，那相对的呢，它屁股后面这个会有一个什么？会有一条虚线的箭头。那各位这2个箭头，它指在哪里？它指在另外一个主应力上面，哈，另外一个主应力就是西格玛 y 这个主应力上面。那各位有没有想象一下？这个图形啊，这个图形呢，相差的这个箭头跟这个箭头相差了180度，相差了180度。但是事实上呢，它在图形上呢是相差了一半而已，就是90度而已，哈。所以说呢，这个跟这个呢是互为余应力的，哈。各位还记得吗？我们在上一集有谈到余应力，就是2个截面相互成90度，相互成90度。哦，好，我们来看一下。
好，各位有没有看到这一条箭头呢？就是从这个3点钟方向逆时针的转了什么2倍的西塔，哦，2倍的西塔，哦，那这个地方呢所指的这个坐标值呢，就是那个斜面那个西塔截面的什么正交应力跟剪应力。那相对于这个后面这个延伸出来的这个箭头呢，各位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个西格玛 n plan 跟 tau plan？ 那这个呢在图形中相差什么180度？但是实际上呢是相差90度，所以说这两组呢直径的两端的两组坐标呢就互为于应力，哦，就互为于应力。好，那如果这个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可以来看看有没有题目可以来做做看。好，我们来做做看有没有题目。好，我们来看这个题目，范例13哈，我们先做一题，那今天的课程应该就差不多了。好，那我们来看范例13。好，有一个材料承受双轴向应力，如果 x 方向是受到拉力40 MPa， 那么 y 方向受到的是压力20 MPa， 这个负就代表压力。那请问你在15度的截面上，在15度的斜截面上的正交应力和剪应力的情况，还有我也想要知道另一组的余应力是长怎么样。好，那我们把它切到这个黑板来，我们来画一下。好，我们把黑板画一下咯。好，我们的题目呢，它是没有图形的哈。我们根据它的文字呢的描述呢，我们把它画成这个图形。好，来看一下，这是物体。然后在 x 方向上呢，在 x 方向上受到的是一个拉力40 MPa 哦，40 MPa。好，这里是40 MPa， 好，是个 x。那在 y 方向呢 ，y 方向受到的是一个什么压力？哦，负的20 MPa 哦，压力20 MPa。那他要问什么？他要问的是西塔等于15度。各位，这里的西塔15度呢，当然就是用我们什么定义上的夹角。什么叫定义上的夹角？各位，这边怎么样？这边是正的，啊，那这边是负的。所以说呢，它的基准轴在这里，它的基准轴是这一条，它的 y 方向这条轴线呢，就是我们的基准轴。哦，这条就是我们的基准轴啊。那从基准轴怎么样？逆时针旋转，旋转多少？15度，大概是这里。哦，这个就是逆时针旋转15度。所以说呢，我们的怎么样？我们的截面应该是这个。好，我们截面应该是这个。好，这个就是我们的 m 的斜截面。那这个西塔多少？这个西塔是15度。哦，西塔等于15度。好了，那这个题目要怎么做呢？当然呢，如果各位同学呢，你一开始呢，你有背公式的话，你可以把公式直接拿出来套。那西塔呢，记得带15度。那通常我们的公式里面呢，它都是怎么样 ？cos 2西塔，或者是 sin 的2西塔。所以说你记住哦，角度要变成2倍。但是呢，我讲过那个公式呢，可能怎么样？你不太好背，所以说我们用什么莫尔圆的解法？好，莫尔的解法。好，所以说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一步怎么样，叫应力化。各位检查一下，这个 x 方向跟 y 方向这两个已经都是什么应力了？好，都已经是应力化的。那第二步呢，我们就把它给坐标化。来，各位请看这里哦，这里是拉力40，来，对，垂直的方向是40逗点，剪应力是0哈，它一定是一个主应力。那这里是多少？这里是负的20，那逗点0哈，在这个是，这两个我们已经把它怎么样？把它给应力化了哦，一个是多少？40逗点0，一个是负20逗点0。好，接下来呢，我们要确定我们的角度。好，我们确定我们的角度，角度是15度。好，接下来呢，我们就要画成直角坐标。好，我们要画直角坐标。好，首先呢，我们来画一下。好，老师就画一下了。来，第一个我们要把 x 先画出来。好，这里。那 y 呢，我们画一下在这里。好，那这里呢 ，x 代表的是垂直的西格玛 n， 那 y 方向代表的是平行的剪应力 tau。那我们有看到这里有一个20，这里有一个40呢，负20跟40大概是什么？是20的倍数，所以我一格是多少？我一格大概是20。好，所以说呢，来把这个40逗点0画在这里，来40逗点0，来这一格是40逗点0。好，那这一格呢是多少？负20逗点0。各位有没有找到直径的两端呢？好，各位有没有找到直径的两端？好了，接下来有了这两个端点以后呢，我们要找到这两个端点的什么中间值，就是圆心的地方。那圆心就是40加负20的一半是10哦，差不多在这个位置。好，这个位置哦，这个位置是圆心多少？是10。
逗点0哈，你看我都没有用这个公式哦哈。好了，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我拿一下绳子。好，请看。好，接下来呢，只要有圆心，只要有半径，我们就可以来画圆。好，这里是有圆心。好，这里有半径，我们就可以怎么样画圆？好，画起来。好，这个就是我们的摩尔圆。好，这个时候呢，画完这个圆以后呢，各位，我刚才已经有讲过，想象一下现在怎么样？现在这个圆啊，在还没有转动角度的时候呢，它是停在哪里？3点钟方向。来，各位想象一下，这里有一个3点钟方向，就是0度的时候。来，请问你0度的时候它指在哪里？指在这个位置，是40度点0。请问你0度在哪里？0度就是这个位置，有没有？0度就是这个横截面呢、我把这个图画起来，你会发现这个0度有没有就是这个面？哦，你看这个就是0度啊，0度就是这个面，这个面就是0度，好、这个就是0度。你看到这个面上是不是就是西格玛 x 就是40？有没有？就是这个地方哦。然后它的这个怎么样？它的这个面上呢没有什么，没有剪应力哦，没有剪应力。它的剪应力的都等于0哦，有没有看到？哦，我们再把它画一下哦，让你更清楚知道0度就是指这里哦，0度就是指这个地方。好，那 y 呢在这里哈、这个地方是 y 好、这个地方是 y 好、这个地方是 y。好 ，OK。那接下来呢，他要问的是多少？15度的地方。这个时候呢，你就想象一下，这根指针呢开始旋转多少？2倍的实际角度，2倍的实际角度是2个15度，2个15度就是30度，大概是这个位置。所以这个时候呢，箭头指到这里来，各位，箭头呢转这里哈、转到这里来。那这里是多少？转了2个西塔啊，所以说这个时候呢指到这个位置，所以这个就是西格玛 n， 这是 tau， 这个就是怎么样？这个就是30度，西塔等于30，对不起，西塔等于15度的时候，它的什么？它的截面上面的正交应力跟剪应力。好，那你只要把什么？你只要把坐标值给算出来就好。但是呢，各位别忘了哦，这个箭头呢，它往后延伸这个地方，你把它往后延伸，有没有看到？往后延伸这个地方，哎，是不是也会指到一个坐标？哎，这个坐标呢，就是 sigma n plan 跟什么 tau plan。各位，这2组呢，就互为余应力，好，互为余应力。所以说呢，我们先把这个值算出来好了。来，我们看一下，来这个值我们把它算出来，把它投影下来，把这个点往下投影。这个值就是多少？就是西格玛 n。那我们来算一下，来这个西格玛 n 就是多少？来西格玛 n 呢，就会是圆心再加上这段距离，这个是圆心。好，圆心是多少？就是40加上-20，好，来除以2就是圆心，再加上半径是多少？半径是这个半径是应该是30，好，30。所以说这里是什么？1比根号3比2，1比根号3比2，那2代表30，那1等份是15，所以加多少？这段距离是15根号3，好，是加上15个根号3，加这个长度15根号3，那我们就得到我们的答案。好，我们的答案，等一下再看一下，我们答案应该是我们把它画成这个小数点了哈，就是35.98哦，35.98哦，大概是36左右了哈，大约是36。那我们再看一下剪应力，那剪应力会多少？哎，我们看一下。哦，这2个是一组啊哈，那剪应力就是这个地方，就是这个高度哦。1比根号3比2，1比根号3比2，你看这是一个什么？这是一个我们的好朋友哦，30度、60度的直角三角形。好、所以说呢，1等份根号3等份，2等份代表30，1等份就是15。所以说呢，这个多少是15MPa 哦，剪应力就是15 MPa。那一样的道理，一样的道理。各位请看，我们来看另外这一组红色的坐标，来这里投影上去，这个值在这里，好，这个值在这里。各位有没有发现，这个地方呢是由圆心往右边叫加，由圆心往右边走了这么多距离，圆心往右边是加嘛，走了这么多距离。那另外这一组呢，那我们来看一下，另外这一组呢，它是不是 sigma n plan 呢？它应该是圆心是多少？3，圆心是10，哦10啊，往左边走了多少？往左边走了15根号3。哦，所以说它会多少？我们来看一下答案，应该是负的啦。哈、看图形应该是负的，是负的15.98，是负的15.98，好不好？你们回去哦，慢慢的算，因为我们的影片已经有一点长了哈。那么剪应力呢？剪应力的部分呢？好，剪应力的部分呢，各位就是这一段。好，那你有发现这2个三角形怎么样？
这两个三角形基本上这一段跟这一段要怎么样？要一样长，只是这一段在 x 轴的上方，所以是正的；这一段在 x 轴的下方，所以是负的。啊，长度是一样的，1比根号3比2。那这一段是30哦，这一段是半径是30，刚刚已经有讲到，这是30。所以说2等份代表30，一等份就是15，所以说它是负的15MPa。那这两个呢，各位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发现？这一组白色的这一组就是在这里，就是这一组，就是这个，有没有看到35.98？因为到这里快要到这里是40嘛，那这个点呢还不到40，所以说是35.98。如果你图形有画对的话，应该是那个很好猜得到，不会太离谱。那接下来呢，你看它的 y 坐标，这个的 y 坐标是在这一段，这一段是这么长是30，那这一段是它的一半而已，所以说是多少？15，有没有看到15？好，那接下来呢，红色的部分呢，就以此类推，就是一样在算坐标，只是在算坐标，所以说呢，这样子的话呢，透过图形，你就可以省掉去背公式，背公式的一种这个困扰，好，那因为时间已经用的太多了，我们就先简单的用这一题的范例呢来使用这个来当做我们这个莫尔园的练习莫尔园的练习。那下一次上课的时候呢，我们会还有更多的题目呢来跟各位做解说那还有呢，我们还要去了解它的什么极大值最右边、最左边、最上面跟最下面还不要忘记了我们这个单元要的是极值极大或极小的位置，好不好？好吧，那么今天的课程呢就这样子结束。那麻烦同学呢，有空的话呢，可以反复多看几遍。那有空的话呢，可以稍微做一点练习计算，好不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结束，来再见喽，拜拜。